过来呀，过来吧，我不会伤害你的，啊！相信我，我真的会保护你的。来，过来，啊！哎，孩子，你跟我走，来。 Oh,
天神下凡了，不，他不是天神，是红军。我阿爸说过，红军就是魔鬼。大王公主，我们回去吧，犯不上惹他。不，我倒想看看他到底想干什么。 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只是想，请你们把孩子放掉，把孩子放掉！你没看见他已经快死了吗？啊，他已经快死了！他是我家的娃子，他把救我阿爸成药的碗给打翻了。 我阿爸要他死，他是个人，谁也没有权利让他死。阿爸了，别人，哼，谁也没有这个权利。我阿爸就有这个权利。我阿爸是头人，知道头人是什么吗？头人就是权利。哼，我说过。 谁也没有这个权利，包括你的阿爸。对了，头人，你敢嘲弄我阿爸，你闪开，否则的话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闪开！
你不要再说了，汉人红军，我们不想招惹你，你走你的，这里一切都会太平无事。阿桑，魔鬼挡道，用话是不行的，得用你手中的刀，去，快去啊你！我阿爸说过的话，你都吃到肚子里去了吗？ 汉人红军，干你想干的事吧！哎！ 公主，我可算了吧，天色已晚了，再追恐怕有危险。大王公主，你就听我一句话吧。草原上有句谚语，听人劝的羊是最出色的羊啊。抓不住娃子，我们都得死。我就不信那个汉人红军受了伤，他还背了一个娃子。 我用马，我是草原上最出色的骑手，我什么比不上他，我退也能把他拖垮。顷刻酒不能喝得太多，人的火气不能太旺啊！你给我闭嘴！平日里我最瞧得起你，可没想到你原来是个熊包，今天你去也得去，不去也得去。大王公主，汉人红军又枪了。哼，我可不怕。 听说过打赌吗？我今天非得和那个汉人红军赌上一场。大王公主，你醒醒啊！啊，醒醒！啊。
角角，啊，角角，麻桑，干嘛一声不吭，像个死狗一样？你就不能拿出跳郭庄的劲儿来，吼几嗓子吗？公主想听，我就唱。唱。皇帝兰博瑞达拉。我打不打过这能的呀，我给拉了过的呀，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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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佛祖保佑，他遇上麻烦了。是那个汉人红军？是的。他喊什么？快去抓那个娃子！哎呦！大王公主，大王公主，你没事吧？慌什么？我没事儿。大王公主啊，你没事儿，马可不行了。啊？说，你会不会听我的话？我知道，你不会听的。不，我听。好，你起誓，你对佛祖起誓。我起誓。不管出什么事。你都不能停下，一定要把那个娃子给我追回来。你起过誓的。呀。好，你从那边追。
你瞧，你看，你不哭，我就有办法了。